却不到2周啊，急诊儿科那边告诉我，门诊咳嗽的患儿数飙升了2-3倍。那为什么会这样？学校啊可是人群密集地，交叉感染风险增大，一个流感咳嗽就容易传染一大片。流感病毒是会攻击呼吸道的，所以孩子最遭罪的就是退烧后，咳嗽不停啊，咳痰不止啊，反复咳嗽1到2周。这2天呢，有不少家长来问我，那孩子咳嗽应该用哪些止咳药啊？大家可以记一下啊，如果孩子出现反复咳嗽、咳黄痰、痰液粘稠、喉咙肿痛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一些有抗病毒成分的中成药，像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，它是2024北京冬季流感中医药防治方案里的推荐用药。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的组方呢，源自张仲景《伤寒论麻杏石甘汤》改良，里面的核心成分啊，配伍就是针对咳喘的麻黄加甘草，宣肺平喘，打开气道；金银花加连翘，清解肺经郁热；鱼腥草加白兰根。现代研究啊，也证实有一定的抗病毒作用。但是呢，如果孩子感染流感后出现了以下几种情况，那家长要特别注意啊。第一个，伴随持续高热39度以上3天不退的；第二个，呼吸时感觉很费力啊，嘴唇啊、指甲呀颜色发青发紫的；第三个，呼吸急促，就是那种呼吸变很快的。这些情况啊，你就赶紧来医院，紧急的情况让医生来治疗。真心希望啊，每一个孩子都能健健康康的，让咱们呢一起为孩子健康加油。